今天晚上的天气，永丰镇2点钟开始下雨吧，3点钟开始下小雨，明天下一天呀，然后明天中午就下成中雨了，这中雨一直下到明天下午7点钟。这还挺有意思的，这个买书呀还送了个放大镜，看见没有？字可以放大，这不字挺小的吗？放大镜，原来是这样的，大不大？这样就很小了，是不是？也可以户外聚火取光，看见没有？下面它有一个点儿，可以户外野外取火用，聚光的。下面有个白球，是不是？挺好的，研究研究。骑行路线图哪些比较好玩？这个还真不错，这本书环岛的旅游规划，各个省份都有，还有小众景点什么都有。我把这个水桶撑开了，这水桶也不小呀，这么大，10升，正好接这么一小桶，然后再接这么2水袋，洗澡，吃饭干嘛基本上都够用了。还有今天晚上把这个睡袋要用一下，看看晚上能不能顶得住，能顶得住的话以后就用它了。你看这2个睡袋一比差距就知道了吧？这个睡袋好几斤，这个的话200多克，还行，230克。这里面就是丝棉嘛，夏天用丝棉可以的哈。一个很小很小的睡袋，我把它打开，让它蓬起来。今天晚上用一下看一下，没什么太大问题的话，能扛得住，我就明天把那个厚的就发回去了。这个太重了，而且占空间，这么多东西都没地方带了，好薄呀，感觉应该可以试一下吧。一个小夏凉被7点49，天亮了。用这个睡袋睡了一夜，晚上稍微有一点点冷，蜷缩着睡的，但是还好吧，总比没有强，还是睡那个厚的暖和一点。听外面下的很大呀，好像看了下天气预报，下到今天晚上的6、7点钟。哇，哗哗的，下的好大。哇，幸亏昨天晚上找到了这个露营地啊，要不然全部淋湿了。正好就在这个桥底，正好躲雨，其他地方都不合适。其实下面那个土上也可以，还好吧。听着下的挺大的，没想到是真的挺大。
下吧，下雨今天就不走了，又休息一天。主要这么大的雨也没法走，要不然全部淋湿了。这个位置的话，买东西的话也好买。过了桥，前面走一点点有个大型的超市。等雨稍微小一小，要是说一直不小的话，我就穿着雨披啊什么的，然后去桥的对过买点东西，吃饭什么主要也方便，不是很偏。旁边的话就是有风镇，能看见那个房子吗？这条河的话就是史丰河，就是我一直沿着河到这个镇子的地方。其实沿着这个河走的话，就一直到临海了。今天可能是去不了了，还有将近30多公里吧。感觉这个露营地太棒了，完美的露营地。下午了，停雨了，这会儿挺好的。明天的话就晴天了。下了一天，在这里全都湿漉漉的。雨天也没地方去，就在我的露营地躺了一天。现在是下午了，我也没出去，没地方逛。我现在去谯洲那边超市去买点东西。今天晚上看吃点啥吧，是吧？以后的话，下雨尽量就找这种桥洞或者是房子，像这种比较大的。露营的话还是比较安全一些，像比较潮湿的那种，南方呀蛇虫比较多，所以说尽量不要去找那种。行，我现在去那个超市逛一逛，就把帐篷拉起来。这边的话有蚊子了，已经，蚂蚁也已经有了。雨过天晴，这天气也老好了，稍微还有一点点乌云，但是基本上算是晴透了。看了一下天气预报，明天的话，大晴天。昨天晚上我就是从这个位置过来，没地方过，只能自行车从这个位置推过来。看见远处的那个山上了吗？一层雾气，天开始回温了，下雨的时候比较凉，全部蒸发的水汽。过去桥就是镇子。昨天晚上我就在这个河边的桥底露营，这个车的下面对过。对过有一家超市，我去采购一点物资，看看今天吃点啥，绕一圈。这里是永丰镇，离台州府城的话还有9公里。我也买点肉吧，今天买点肉回去炒菜。不用买别的哈，菜的话我还有，主要是没有肉。那2天买的那个小瓜，带了好几天没吃。今天晚上回去小瓜炒肉吧。怎么感觉还要下呀？
还是阴沉沉的，乌云密布，说不准哈。接下来还有一点点雷阵雨。从这个坡下去，就到我的露营地了。哎呀，下完雨，这空气是真湿潮啊！感觉在这个营地我都不想走了。主要是舒服，风吹不到，雨淋不着的，在这里多休息几天，我感觉都行。而且买东西又方便，在这边又没人打扰。弄点吃的，这几天带的这些东西啊，基本上都没吃，全扔在这个帐篷里了。吃点东西，还有这个小瓜，肉炒小瓜吧。把这个气罐再用一罐吧，把这个用完以后就烧柴火了。备2个在包里，防止下雨的时候用。3个的话有点占空间，太大了，而且哈，主要是没地方放。我尽量的能少带就少带，沿海地区嘛，买补给什么都方便，所以说不用带那么多补给，省得重。这是1斤多肉，把这个肥的割下来。炒一小块吧，多了吃不动。我想在这里再休息1天，然后明天出发。感觉这个地方还蛮不错的。再切2片肥的哈，这个肥的话正好可以炸锅。割肉的话，要是不买点肥的哈，其实全瘦的也不好吃。正好买了这1斤肉嘛，吃2顿。平时要是出发的情况下哈，你带着还不方便，天气热，太阳一晒会变味儿。这调理还挺凉快的，所以说这1斤肉能吃2次吧。把锅里的这些收起来，下顿吃。还有得4两多肉。这西葫芦哈，我感觉买多了，其实买太好，不用买太多，够吃就行。
瓜放在这个袋子里。先把这个肥的炸一下油，把这个油渣捞出来，控一下油哈。这个油温度得老热了。炒这个瘦肉哈，什么都不用放，就清炒就行。把这个瓜放到锅里，不知道能炒开吗？我感觉瓜有点多。正好满满当当的一锅菜。这个瓜一炒的话，它会出水。倒点盐，杀水。这5个鸡蛋本身买了，打算炒小瓜的，也没炒，直接炒肉了。还有馒头，等会儿吃馒头吧。3个馒头也没动。这里还有香肠，人家说这个香肠的话是生的。感觉差不多了。哦呦，这盖子太烫了啊！炖了这么多水出来，我这是一点水没放哈，这小瓜也挺能出水的了哈。半锅，行，哦，来点味精 ，OK， 一点点就行，还要再开一下火，再拌一下。猪肉炖小瓜已经好了哈，开饭。这会味道嘛，才正好。刚才没放味精，有点淡，这样就好了。来上一个馒头，吃点主食。其实我想买点面条下面条了。下午的话，去把睡袋发走吧，盖这个小的就行。这小的我试了2天哈，哎，可以用，没什么问题。就是凌晨的时候有一点冷，4、5点钟、5、6点钟的时候有点冷，但没什么太大问题了。越往南走越暖和嘛，就用它了。这个大的，把它发走，然后下午去接点水回来。